经常钓万斤大鱼的钓鱼老师用上一条太极，而这位年仅20岁的钓鱼佬只用降于18钓楚哥，你抓紧了，我的飞天无极钓很容易将你甩飞。放心吧，你直接一口气冲过去去了表哥支援，然后再回来盘着打。和钓底抛竿板，把这条鱼钓上来，用这条鱼献祭给那位大人。你在叫我做事吗？而且那条鱼重达300万斤，你给我钓上来看看。没办法，这件事不能再拖了。如果不能将那条鱼钓上来复活的，那1个月后，传说中的登天望星的鱼龙王就会降临，到时候整个世界都将毁灭。这么大一笔单，那你怎么不抛竿？我都100多岁了，肯定钓不动300万斤大鱼，而你被世人称为钓底，肯定很厉害。300万斤对于你来说，肯定是直接飞上来。居然是钓鱼佬，已经有几10年没见过钓鱼佬来垂钓了。正好现在饿了，吃2个钓鱼佬先。干嘛呢？还不过来帮忙？当然是在等你被大鱼吃掉的时候。你疯了！如果那条鱼降临，全世界的人都将陨落在那条鱼口中，你究竟有什么目的？当然是把你们这几个钓鱼实力强的陨落，到时候那条鱼降临之时，他就会带领我统治这个世界。